大家好，我是 Daniel， 今天跟大家介绍拜日式。拜日式有总共有九个动作，如果好好的练习的话，会帮你把力量、柔软度平均的建立起来。接下来的几天，我会把拜日式的几个动作以及小技巧告诉大家。一开始站在垫子前面，脚并在一起，身体集中的，脚往下踩稳的，吐到底之后，吸气，手往上，看着手，并拢，吐气，前弯下来。需要的话，你可以膝盖弯，吸气，头抬，身体延伸往前看，吐气，往下延伸，叫做刚刚的 Dasana， 吸气，上犬式，吐气，下犬式，然后我会在这边停留三到五个呼吸。眼睛可以的话，看向你的肚子，吐到底之后。往这边吸气，到两手中间，头抬，身体延伸，吐气，前弯下来，吸气，站上来看手。Samasthiti， 回到三十，九个动作。很多同学在练习瑜伽的时候，想的都是伸展，想的都是用力哦。试着改变一下你的观念，瑜伽练的是呼吸，所以当你在练习的时候，每个动作由呼吸引导。我们用的呼吸是经过喉咙的，有声音的呼吸，所以我示范一下下哦。吸气的时候会经过喉咙，吐气的时候一样，吸，吐，所以如果你能把重点放在呼吸上，而不是身体的延展用力上面，你的练习会整个不一样。